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来自泰国佛统皇家大学。今天我要带你们来采访一下来到这里学习的留学生们。首先，我们给姐姐介绍自己一下吧。大家好，我的中文名字是尚铎璐，我的泰文名字是孔款。我是云南师范大学国际汉语教育学院汉语国际教育专业的大三学生，下一年就大四了。然后这个学期呢来到泰国，两个月的学习时间还有两个月的实习时间，给我带来了非常多的感受。我觉得现在我们的实习时间已经结束了，但是我们即将要回国，我对我们的学校有非常多的不舍，因为在这里我遇见了很多可亲可敬的老师，还有很多可爱的同学们，他们给了我很多的帮助。我觉得在这里的两个月非常的开心，然后我在这里学习到的知识以后对于我以后对于我，如果可以的话，作为一个对外汉语的老师，对我来说会有非常多的帮助，所以我非常开心，我也非常感谢在这里遇到的所有的老师还有同学们，谢谢。好，大家好，我是来自云南师范大学的雅雅，次胎科雅雅，次金是孙子轩。我能来到佛统皇家大学实习和学习，我觉得非常开心。在我们学习的两个月，我从各位老师的身上学到了很多东西，我并且还和各位老师在日常生活中经常交流，能够感受到很多东西。在去实习的两个月当中呢，我也交到了很多泰国的朋友，不仅仅是泰国的实习生朋友，还有我教的高三和高二的学生，我特别喜欢他们。在我实习结束之后，我们都非常不舍得分别，而且泰国实习生朋友还把我们送回来佛统皇家大学，我觉得他们都特别的好。所以说来到佛统皇家大学学习的这四个月应该会成为我人生中特别快乐的回忆，而且我觉得我的实习经验和学习经验都能够为我之后的汉语国际教育这个专业的未来的道路打下更好的基础。先让你们自我介绍一下，然后你觉得你对这里的印象如何？大家好，我是北部湾大学外国语学院泰语本211的陈彤，然后练测 ADIM， 然后我们是从去年九月份来到泰国这边，从第一次来到这边就是很懵懂无知，然后还有就是各位老师的悉心照顾之下，然后还有同学们泰国朋友们的帮助下，就慢慢对这里慢慢的熟悉，对泰国感觉有了，在这个学校里面有了另一种家的感觉，然后在这里学习到的也很多，不仅仅是说在学业上的帮助，还有我们去实习的两个月，是因为我们是自己出去公司里面实习，然后认识到了很多泰国朋友，他们就是每个人都很真诚，这里的泰国朋友对我们都非常的好，然后不仅学到了更多，训练了我们的口语呀、听力呀、写作呀，还可以就是让我们体会到更多的泰国文化，然后了解到更多的泰国习俗。好，最后就是非常感谢，也非常荣幸佛统皇家大学能够让我们在这里学习和生活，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北部湾大学外国语学院泰语本211的廖春，测论纳他。首先非常感谢学校的老师和工作人员对我们的首先非常感谢学校的老师和工作人员对我们的照顾，给我们留学的生活提供了很好的学习环境，来这里我也学到了很多在国内学不到的，了解了泰国的风俗和文化，
还有认识到了很多的泰国朋友，也和他们一起出去玩，然后了解到了看到了泰国的风景。确实泰国是一个很漂亮的国家，然后这里的人文环境都很好，很友善，我也特别喜欢这里的一切。最后欢迎大家一起来佛统皇家大学。谢谢。介绍一下，然后说一说在泰国学习的怎么样。大家好，我是来自西南林业大学外国语学院2021级泰语专业的学生，我叫左正清，彭策台策普纳卡。在这里学习的10个月，我觉得非常的开心。首先，我本人在国内学习不太好，但是来到泰国之后，因为每天都可以接触到泰国人，然后每天都可以用泰语交流，然后个人感觉我的泰语水平得到了很大的提升，尤其是最后2个月在警察局的工作，我觉得很幸运在这里遇到了很多很友善的人，没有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然后最后我想感谢在泰国遇见的所有老师和同学以及同事。考困难卡。我的名字叫做张怀英，我来自西南林业大学21级的，然后很荣幸在这儿和大家做一个自我介绍。我们来泰国一年了，然后特别是佛统府，我觉得是一个很漂亮的府，佛统皇家大学对我们也是特别热心，谢谢各位老师和工作人员对我们的关心照顾。然后觉得泰国人特别善良，泰国也特别漂亮，然后谢谢各位老师对我们的关心照顾。